心中念及的那个人会是你的一生所爱吗？接下来的占卜需要你平静内心，不管你是什么星座都来试试吧。占卜结果由星运志占卜师黄二山编辑转载，请注明占卜规则，从四张牌当中选出最有感觉的那一张，不要犹豫，抽号后下翻看结果，抽好再看，选择 A 月亮正位牌。月亮正位表示不安和多变，无法预知即将要出现的问题，可能暗藏欺骗，产生极大的怀疑和困惑。你和这个人的缘分是不深的，很容易被时间消磨激情，或者是受到其他因素的诱惑，比如利益和第三者，而放弃彼此间的承诺。你们的爱情要长远发展，是需要经营的，你能否和他有长远的发展呢？可以添加占卜老师的公众号塔罗牌占卜黄二山，开始详细占卜，选择 B 皇后正位牌。皇后牌给人的感觉是丰富而高贵，展现出了极大的亲和力，在很多方面预示着丰收有结果。你们的爱情也是一样，同时也代表着良好有效的沟通，你们的付出会为你带来丰厚的回报，这是一段值得珍惜的缘分，好好把握吧。想知道如何让你们的关系取得更好的突破吗？可以添加占卜老师的公众号塔罗牌占卜黄二山，开始详细占卜，选择 C 宝吊人正位吊人牌正位暗指困难的磨练，这种变化过程对于自身来说是一种更加成熟的过程，是一种更加有力的转变。你们的缘分总有种捉摸不透的感觉，但总会通过一些小事来坚定对方就是对的那个人的想法。你们是能够结成一生之缘的，需要你们付出精力来经营好，千万别盲目相处。你们的感情发展如何？可以添加占卜老师的公众号塔罗牌占卜黄二山，开始详细占卜，选择 D 星星正位牌。很显然，星星正位牌的出现，你们的缘分足够深，但是未来的发展方向显得不清楚，还是会有各种阻碍出现在你们面前。你们是能够修成正果的，请坚定你的内心，好好把握。你们之间的感情会取得突破进展吗？可以添加占卜老师的公众号塔罗牌占卜黄二山，开始详细占卜。